中医调理而怀孕的爸爸妈妈，带着你的宝贝回到台南市立医院来庆祝父亲节。那也很谢谢各位愿意提供自己宝贵的治疗经验，跟还在求职路上奋斗的夫妻们做一个交流，谢谢大家。那在面对不孕症这个难题的时候，其实可以寻求协助的管道有很多。 像是西医的治疗啊，中医的治疗，当然也包括有些人是寻求民间的信仰来协助自己顺利怀孕。那么不孕的原因有很多，可以分成男性的不孕，还有女性的不孕。那男性不孕的原因常见的有像是经手静脉曲张，还有精虫异常的部分。那临床上有很多患者，他可能会有疑惑，就是说，如果是睾丸静脉曲张的话，是不是一定要动手术呢？ 那如果连手术都失败了，我该怎么办？那么如果是精虫异常的患者，他已经很认真的在吃锌啊、吃维他命这些做治疗，也拼命的吞海鲜了，但是每次经液检查的状况都还是不太好，那要怎么办？是不是只能够寻求人工或者是试管的协助呢？那么女性不孕的原因更多，在整个不孕的环节里面，其实女性不孕的因素大概就占了53%左右。 那么女性不孕的原因常见的有像是多囊性卵巢、子宫内膜异位、子宫腺肌症这一些状况。那么常比较常规性的治疗方式，一般都是先比如说吃排卵药啊，看有没有办法顺利的怀孕。如果没有办法，我们再进一步接受像是人工受孕的方式。那如果人工受孕也失败了，没关系，我们再多花一点点钱尝试试管的部分。那如果连试管都失败了，是不是我这一辈子都没有机会再怀孕生子了呢？ 那么有很多有以上的困惑，或者是有失败经验的患者，后来都转而寻求中医的协助。那么在整个中医在整个助孕的过程当中，我们中医所扮演的角色是什么？其实我们主要是针对望闻问切的方式，利用这个望闻问切的方式来找出这个患者他个人特殊的体质，然后再搭配，如果是女性的话，搭配像是月经周期疗法。 也就是利用中药的方式，帮助你培养卵泡，帮助你排卵，帮助你打造一个5星级的子宫环境，来帮助着床还有受精。那么我们使用的方法，除了吃药以外，还包括像是利用针灸的方式，当然也搭配基础体温表的测量，让患者他可以自我评估他卵巢现在的活动状态以及他治疗的成效。 所以在整个助孕的过程当中呢，中医它不但是可以提高受孕的机会，同时也可以减轻患者他在经济上面的负担。那么首先呢，我会介绍就是由我来介绍女性不孕的这一个部分，会利用一些临床上治疗成功的个案，让大家知道说我们中医是利用什么样的模式来帮助患者怀孕。 那么，今天要介绍的是，因为月经经量偏少导致不孕的个案。那么，为什么要以这一个月经量少的主题当做出发点呢？主要是因为这是一个很普遍、很常见，但是很容易被忽略掉背后隐藏着不孕危机的一个病症。那么，就我们中医的观点来看呢，其实月经量太少的话，它没有办法如润整个包宫。那么，你如果要射精成孕的话，就有困难。 所以它整个跟不孕之间的关系是这样子。我们打个比方说，如果子宫内膜它是一个弹簧床跟木板床来做比较的话，当然是弹簧床的厚度会比较容易着床，比较容易种得深种得牢，比较能够受孕成功这样。那么就诊的时候呢，这位30岁的蔡小姐，我们的治疗个案呢，她有跟我们表示说，她已经结婚2年了，但是没有办法顺利的怀孕。在整个过程当中呢，她也曾经寻求就是妇科的检查，但是也都没有特殊的异常的现象。那么自己在努力了1年没有办法顺利怀孕以后，所以她就寻求我们中医的协助。 那么在整个治疗的过程当中，我们发现说，该名患者她虽然她的月经周期是规则，也就是说她每个月经都有来，但是她存在着月经量偏少的问题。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心里就有一个疑问，就是说，到底月经量要怎么样才算不会太少？那一般在时间上面至少要在3天以上，整个周期要在3天以上。那么量的部分呢，就是在量比较多的那一天，至少要3到4个小时就能够弄湿一块日用型的棉垫。 当然，评估的方式有很多种，我想这个是一个最简单的方法。所以蔡小姐她的状况主要就是她月经量大概2天就没有了，有时候甚至滴滴答答就结束了。
那除了月经量少的情况以外，再搭配因为他平常工作压力比较大，有时候容易紧张，有偏头痛，睡眠不好，口干便秘这些情况，那么看他的舌象呢是舌暗红少苔，脉象呢是弦细微弱。所以综合研判起来，其实它是属于一个肾阴虚有火，而且有肝郁气滞的一个体质。所以我们在治疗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就是利用一些养阴清热还有疏肝理气的药物，来帮他做治疗，同时也在整个月经周期当中贯穿着月经周期疗法，就是利用一些药物，比如说在滤泡期的时候，像是熟地啊，或者是说女贞子和莲草来帮助它培养一个优势的卵泡。那么在排卵前期的时候，我们就利用像是香附啊、郁金啊，促进它的排卵。那么在黄体期的时候，是利用像是兔子子发几天或者是营养藿来维持它这个整个肾阳期的稳定，维持它整个子宫内膜的一个稳定性这样子。当然，刚才提到的药物都是针对蔡小姐这个个案所提供出来一个个人化的一个加减用药。那么在整个治疗的过程当中，我们也指导蔡小姐就是要做基础体温的测量，利用基础体温的测量来评估整个成效。那我发现就是在治疗前期的时候呢，她的基础体温是呈现一个高高低低锯齿状，甚至是没有明显双向性的一个情况。那在治疗的过程慢慢的她已经趋向于比较稳定，而且有开始有双向性出来那么比较 care 的月经量少的部分，有原本的2天，也慢慢的增加到4天。那么蔡小姐她也很配合我们所帮她勾选的行房日，也就是最佳的收经的时间。那么终于在半年的治疗过后，蔡小姐她顺利的怀孕了，同时也在今年的2月，她顺利的生下了宝宝。在这边我们要对蔡小姐说一声恭喜。那么接下来呢，要再请张九红医师再帮我们介绍一下，就是也比较容易被忽略的男性不孕的部分，或者是说比较难以面对的男性的部分。谢谢大家那我现在来帮各位介绍男性不孕的这个部分那根据统计男性不孕在临床上占有20%以上原因很多可能有精虫的问题荷尔蒙问题静脉曲张的问题等等。那2010年这是2010年 WHO 它新规定的那个精虫的标准那面对精虫品质不好现在目前的西医的疗法是荷尔蒙的治疗方法，或是维他命，或是锌那如果静脉曲张或是那个输精管有问题的话，就用手术方法。那如果还是没办法解决一般都会用人工的方式来处理这是目前的西医的方法。可是，在临床上发现好像效果没有那么明显那这一部分呢，很多人就会需求中医的治疗。那我们中医怎么去治疗它那我举个案例来给大家报告这很常见，就是男性的精索静脉曲张。那很多在西医都会就是说开刀动手术。那开刀动手术之后发现精虫品质还是不是很好所以呢，这个患者这个个案就是精索静脉曲张，就精虫数量偏少，所以造成的不孕那33岁的董先生，他从事电信工作那结婚2年，一直没办法怀孕那去西医检查，他有精索静脉曲张的问题。那西医检查一定要怎么验精虫那验精虫发现它精虫的数量我们正常是要每 cc 1500万，可是它只有1 cc 600万而已，所以是1/2而已。那形态的部分正常要至少100只要4只以上正常，它100只才2只正常，所以这两个因素就是有静脉曲张、数量、形态这3个造成它不孕的最主要原因那它就很苦恼那西医的建议说，那就要动手术那精虫的部分因品质不好，所以要动做试管婴儿才能解决。可是西医的妇产科医生又跟他讲说，精索静脉曲张手术后未必能改善精虫所以他们夫妻俩就想说，那我暂时先不要动手术，也先不要做试管好了，我先来寻求中医看看有没有办法解决问题因为
该患者是工作是在外面啊，户外天气很热，可能又长期穿着比较没有透气的裤子，造成这个睾丸附近的温度偏高，或是说造成他的静脉精虫的进手静脉曲张的问题等等，造成他精虫的数量、品质等等不好。那经过几个月调理你看它精虫的数量从600万提升到1500万，就符合标准了。那形态本来100只有2只正常，经过几个月调理之后，变成有100只有85只正常，所以就大幅的提升它精虫的品质那半年后治疗半年后，就顺利的怀孕自然受孕而且没有去做试管也没有动手术，它就自然受孕这是非常好的一个案例这个案例不是一个个案是在临床上我们治疗常常看到的案例成功的案例之一。那最后跟大家报告是说，遇到不孕症永远不要放弃永远不要放弃，不管你寻求中医或西医，或是中西医合治，永远不要放弃。不孕症绝对不是绝症因为不孕症非常复杂，原因也很多你一定要寻求西医和中医一起来合作，把这问题来解决永不放弃，自然就会有好运连连这是我们这几年来成功案例的图片只要在这边有很多今天有来参加的那个夫妻档这都是大家成功的案例跟大家分享。最后祝福大家，因为下礼拜就父亲节了，大家都是第一次当新手爸爸跟妈妈那在此祝福大家父亲节快乐，谢谢大家。